生老病死是自然规律，死亡更是人类不可避免的过程。那么，死亡是不是可以被预测呢？随着科技越来越发达，目前正火热的人工智能或许可以做到这一点，但是这项技术是福是祸，暂时还不能下定论。生老病死虽是一种人类不可避免的自然规律，但有时候还是有很多人想知道自己什么时候会死去，想知道自己的生命究竟还剩下几天。听起来这有点天方夜谭，毕竟未来的一切都是不可预测的。但是随着技术的进步，让这一问题成为现实，似乎也不是不可能。或许在研究人员的眼里，通过科学的方法预测人们何时死亡是一件充满魅力的研究。因此，随着技术的进步，越来越多的研究人员、科技巨头等投身于这一领域的研究。谷歌预测死亡型 AI 工具将应用到诊所。此外，为了达到目的，该 AI 团队记录了超过175639份病人的病历，包括医生的手写病历和电子病历。根据谷歌介绍，这正是最新人工智能技术与之前深度学习技术的关键区别。在整个研究过程中，他们共分析了216,221名患者，其中包括大于46亿条的健康记录数据点。今年5月，谷歌人工智能主管 Jeff Dean 表示，谷歌的下一步计划就是将这套预测系统应用到诊所。与此同时，谷歌的团队还在《自然》杂志上发表了一篇论文，其中提到了人工智能技术的预测算法。我们相信这种方法可以为各种临床场景创建提供准确的预测范围。斯坦福大学开发 AI 算法死亡预测时间准确率高达90%。今年1月，斯坦福大学推出了一项吓人的 AI 技术，预测病人的死亡时间，准确率高达90%。虽然这听起来让人感到惊吓，但该研究小组表示，该技术可以极大地改善对病人及其家人的年终护理。通过更准确地预测出绝症或重病患者何时会去世，照顾者可以优先考虑他们的愿望，并确保在为时已晚之前进行重要的谈话。对此，斯坦福大学人工智能实验室计算机科学博士研究生 Leonard Oblate 表示，而不是精心设计的实验研究，现有数据的规模使我们能够建立一个全医死亡率预测模型，而不是特定于疾病或人口统计学的预测模型。这个工具本身并不是用来指导护理过程的，相反，它可以与人类医生的评估结合使用，以便在对患者进行生命结束计划的预筛查中做出比其更精确的决定。最重要的是，该算法得到了机构审查委员会的批准。AI 预测死亡到底是福是祸？首先是隐私问题。众所周知，在进行这项研究的过程中，研究员会需要大量的医疗数据，而多数医疗数据库都是独立存在的，分布在各种医疗系统和政府机构中。所以，如果将这些数据集中起来，比如由谷歌牵头，将私有企业和公共医疗系统中海量的患者健康数据汇集到一起，那么他们将有可能发展起健康产业，并成为医疗行业的垄断者。另外，值得注意的是，谷歌参与的医学研究部门 DeepMind Health 曾在2017年在未经同意下收集患者数据，从而违反了英国法律而被指控。难过的是， DeepMind 最近又遭到了谷歌审核小组的质疑，原因依然是来自它与英国国民医疗服务体系合作共享医疗数据的事宜。实际上，除了非法获取数据外，医疗领域数据泄露的事件层出不穷。如果在研究过程中利用了公众的数据，却无法保证数据的安全，这势必会演变成了一个更严重的问题。最后是关于确保该 AI 技术被合理应用的问题。虽然这项技术在一定程度上可以帮助医生进行更精准的判断，但是在这个过程中，保证病人能够通过 AI 技术受益，
是最重要的，而不是让技术公司从中渔利。因此，将这项技术应用于现实，还有很多的问题要去解决，比如 AI、伦理等等，究竟是福是祸，还需要进一步的关注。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